新闻的热点，财经的试点，这里是中国财经报道。今天是2019年3月7日，现在是下午4点，我是严芳，一起来看本时段的财经要闻。今天13届全国人大二次会议新闻中心举行记者会，国务院扶贫开发领导小组办公室主任刘永富在记者会上表示，我国脱贫攻坚取得了显著成就。脱贫攻坚取得了显著的成就，我们的贫困人口从2012年的9899万人减少到2018年的1660万人，6年时间减少了8000多万人，连续6年平均每年减贫1300多万人。刘永富指出，东部9省市已有8个省市没有国家标准下的贫困人口，832个贫困县有1/2的县摘帽，12.8万个有建档立卡的贫困村还剩2.6万个。可以说，人口已经做到了85%左右，村儿已经做到了80%左右，县已经超过了50%。今年再努力一年，攻坚克难，再减少贫困人口1000万人以上，再摘掉300个县，那我们到明年就会剩600万人以下的贫困人口和60个左右的贫困县。脱贫攻坚不仅使贫困人口受益，还改善了贫困地区基础设施和公共服务，倒逼了产业发展、生态改善，并培养了大批农村干部。刘永富表示，对全面打赢脱贫攻坚战充满信心。今年是打赢脱贫攻坚战的关键一年，财政部如何支持扶贫？在今天13届全国人大二次会议的记者会上，财政部副部长程丽华表示，财政部将继续把脱贫攻坚摆在突出重要位置，全力支持脱贫攻坚战，决战决胜。一是加大投入，今年呢，逆安排专项扶贫资金1261亿元，同比增长18.9%，这是连续4年保持200亿元的增量。同时呢，我们还要这个调整优化行业扶贫资金投向，进一步强化对贫困地区义务教育、基本医疗、住房安全和饮水安全的投入保障。在回答记者关于如何防止出现虚报冒领、挤占挪用扶贫资金的问题时，程丽华表示，将在不断完善制度和机制的同时，重点采取两个方面的措施。一方面呢，要全面公开，公开是最好的防腐剂。我们将全面公开省市县扶贫资金分配结果、乡村两级扶贫项目安排和资金使用情况，也一律要公告公示，自觉接受社会各界监督。另一方面呢，要监督问责，我们将与有关部门协作，对扶贫资金管理使用情况加强监督检查，对违规违纪问题发现一起处理一起，问责一起曝光一起，坚决防止扶贫资金被挤占挪用。地方政府债务是每年两会记者都非常关注的问题。目前在地方债中有一类债务不属于财政部确认的地方债，但地方政府对其负有间接偿还义务或者是救助义务，而这类债务也有一定的风险。在今天的记者会上，财政部部长刘昆表示，财政部要可持续，其中一个重要内容就是要做好政府债务的管理和控制。目前我国地方政府债务风险总体是可控的。到去年末，我国的地方政府债务余额是18.39万亿元。这个债务的余额和它的综合财力的相比的比例是76.6%，这远低于国际通行的100%到120%这个警戒线。政府债务的负债率，这个是和 GDP 相比的是37%，这是远低于欧盟的60%的警戒线，也低于主要市场经济国家和新兴市场国家的水平。所以从这几个数字上看，中国的这方面的风险是非常低的。
刘昆表示，为防止发生新的隐形债务，财政部将对各地财政包括融资平台公司进行监控，发现情况马上问责，要遏制增量，严禁以政府投资基金、政府和社会资本合作、政府购买服务等名义变相举债，化解存量。这方面我们还是坚持中央不救助的原则，坚持谁举债谁负责，做到谁家的孩子谁家抱，推动转型，严禁新设融资平台公司，剥离融资平台公司政府融资职能，坚决制止地方政府将公益性的事业单位变成融资平台。三月也到了赏花的季节，这几天成都崇州自驾赏花节开幕了，连成片的黄灿灿的色彩着实让人着迷。接下来咱们就跟随记者到现场去感受一下春天的气息吧。我现在就是在成都崇州现代农业功能区，这里是第七届四川崇州自驾赏花节的核心区域之一。在我的身旁啊，就是万亩的油菜花海，放眼望去呢，这片土地就像是被黄色的颜料给覆盖。走近了看，这一株株油菜花相互的挨着摇着，撅着俏皮的小嘴，非常的可爱。赏油菜花应该已经成为很多地方的观众迎接春天的一种方式。而随着美丽宜居公园城市的建设，成都人和油菜花亲密接触的方式那可是越来越多了。先来看看我旁边这样一个活动的区域吧，这里的名字呢叫做美好生活从一粒米开始。这是赏花节当中很重要的一个活动，把美食的制作和品尝的空间搬到了油菜花田里，哇，好幸福！大家知道吗？其实这花呀，不仅仅是在我们的周围，还在他们正在吃的美味佳肴当中。来看看我为您准备的这道菜，这道菜的名字呢叫做蜜汁米饭。旁边的这个蜂蜜啊，其实已经融入到了米饭当中，而这个蜂蜜就是产自于这一片土地的油菜花。除了蜂蜜，这大米，包括制作过程当中的菜油，也都出自于这片优质粮油基地。把它们作为原料形成的特色农产品，一年能给功能区的每一户农民带来1.14万元的收入。沿着天府绿道走一走，你能够看到被油菜花拥抱的川西林盘，镶嵌着油菜花田的湿地公园，那都是一幅幅川西坝子的美好画卷。你还可以走到竹艺村，去体验一下特色的竹编工艺。最近的三年，赏花节平均每年接待游客450万人次，实现旅游综合收入35亿元。在辽宁大连，许多农业园区里的大棚樱桃陆续成熟上市，农民们正在忙着在采摘上打好时间差，卖上个好价钱。在大连瓦房店市德利寺镇涉事农业园区的温室大棚里，一串串红彤彤的大樱桃已经挂满枝头，早熟品种梅枣、沙蜜豆等正处于盛果期。由于去冬今春雨雪少、阳光足，樱桃长势不错，2月中下旬就开始成熟。虽然产量与去年相比减产20%左右，但质量却是近年来最好的。就是转色的时候，就晴天的也多，所以裂果就少，果个颜色都越来越好。这老百姓他成经验越来越成熟。口感呢，就是这个色泽呀、硬度啊，都比较这个车厘子好。德利寺镇是当地涉事樱桃生产特色乡镇，由于冬季气温相对较低，樱桃进入休眠期早，因此这里也是全国樱桃上市最早的地区。随着大樱桃陆续成熟上市，德利寺大樱桃交易服务中心也忙碌起来，每天都有全国各地的经纪人前来收购樱桃。经纪人严贵章每天的收购量在500斤左右，仍然满足不了客户需求。我的客户啊，基本就是省内的啊，就是沈阳，和大营口，省外的啊，有广州的、深圳、北京和上海。今年的价格有和往年呢有点偏高，每枣一季120，去年呢就能达到90，老百姓都上这卖啊，能卖上价格。客户发货还比较方便，价格还不高。目前德利寺镇已发展樱桃大棚2570个，仅此一项每年人均收入就达26000元。今年德利寺镇还申请到银行的樱桃大棚专项贷款，帮助种植户继续扩大涉事樱桃种植面积。人工智能是当今技术中最热的术语之一，许多公司竞相加入。
然而，根据伦敦一家风险投资公司的调查发现，约40%被归类为人工智能公司的欧洲初创公司，实际上并没有使用人工智能。他们打着人工智能的旗号，或许只是为了吸引投资。报告显示，在欧洲13个国家的2830家被归为人工智能公司的初创企业中，有约40%的企业实际上没有证据表明他们使用了人工智能。有分析指出，市场普遍看好人工智能的发展前景，与其他科技公司相比，有着人工智能标签的初创公司吸引的资金要多15%到50%，并且估值也高于其他公司。这也是不少公司打着人工智能的旗号创立公司的原因。不过，专家对人工智能的实用性提出质疑。大多情况下，这项技术对客户有多大帮助是很难判断的。研究人员表示，欧洲正在进入一个人工智能创业时代，使用人工智能作为产品或服务一部分的初创企业数量，已从6年前的大约50%上升到如今的12%。与此同时，约12%的大公司在其业务中使用人工智能应用程序高于去年的4%。这里是正在直播的中国财经报道，继续来关注下面的资讯。欧洲银行管理局6号与法国政府签署搬迁协议，欧洲银行管理局将正式从英国伦敦迁至法国巴黎拉德芳斯商务区。欧洲银行管理局官员表示，他们将于本月30号开始运转，但是全部业务投入运行要等到6月3号。欧洲银行管理局成立于2011年，主要负责维护欧盟国家银行业的运行秩序。在英国决定脱欧以后。